早上好，天冷了，早晚添衣，祝您幸福安康，送给我牵挂的你。早上好，我的朋友，因有你的陪伴，今天的清风特别凉爽，因有你在心上，携一缕秋风，寄托我的思念，加一片绿叶，写满我的祝愿，愿你拥有一个健康的身体。早上好，我的朋友，寂静的清晨，有微微的清风，微微的清风，有丝丝的凉意，丝丝的凉意，有真诚的问候，送你一阵细雨，送你一份清凉，愿小小的祝福能带给你快乐。早上好，我的朋友，时间因祝福而流光溢彩，空气因祝福而芬芳袭人，心情因祝福而花开灿烂，你我因祝福而情深意长，携一份美丽，送一缕清风，愿我的祝福让你拥有一份好心情。鸟儿叫，手机闹，祝福一条条，传递的是快乐，表达的是祝福，串起来的是友情，凝结的是情谊，愿你每一天都如今日般惬意。朋友，虽然我们不常联系，但我一直牵挂着你，时间冲散了我们的青春和激情，却带不走往日的真情，想你了，我的朋友，愿你一切皆好，常联系。听人说，今天收到这个祝福的都是幸运的人，他们会得到无穷无尽的爱，因此我立刻送上最火热的祝福，祝您健康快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